不满日本排放福岛电厂核废水，中国大陆宣布全面禁止进口日本水产品。日方表示完全无法接受，并要求立即撤销禁令，甚至不排除向世界贸易组织申诉。对此，网友刷一排狂呛：日本也禁晶片出口大陆，还有脸哭腰吗？日排放核污毒水祸害海洋，竟然还敢恶人先告状。日本在上周四向太平洋排放福岛电厂核废水，引发东亚邻国抗议。中国大陆立刻宣布自即日起全面暂停日本水产品进口。中国向来是日本水产品第一大出口市场，2022年出口值达到871亿日元，占比超过20%，如今遭到大陆全面封杀，将冲击日本渔民生计。综合外媒报道，被中国限制水产品出口后，日本是否有进一步动作？日本外务大臣林方正在记者会上表示，将在 WTO 框架下采取必要措施。为了中日两国建立对话解决共同课题，他呼吁中方应与日本保持密切沟通。另外，日本经济安保大臣高市早苗也说，如果透过多方外交管道抗议无法发挥效果，将进入到思考及评估以适当形式采取反制措施的阶段。对于日本打算状告 WTO， 台湾网友反应几乎一面倒，纷纷回应日本有骨气一点，叫美国多买一点，不然叫澳洲多买，不禁止才是赎值，许我们农业不成集中。美国禁止日本卖晶片给中国， WTO 有权拒绝美国吗？先搞定你们日本渔民吧，天天抗议没看到，不买日本海产也不行。